哦，这个好像可以嘴巴松一下，对对对对对，嘴巴放松，就配个这样，好，感觉可以哦。大家好，我是 Rabbi。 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品虎妹。好的，我们的音乐篇来到了第二集了。那前面第一集的结尾的时候，其实有稍微提到，就是老师觉得我的歌可能要重跳一下。那个太难了，那个都太难了，那个就是你下一等，然后要去打巴龙的感觉，那个真的不行了。那首歌对你来说，可能真的是要认真学一下。就是拿着一个小剑，然后想要去打大 boss 的概念。没有，因为邓紫棋，因为你选的那首歌，邓紫棋版本很难。哦，对对对，音域差很多，所以会相对比较困难一点。好啦，这首歌我可能就暂时先放下，好不好？留一点点遗憾，人生才会完美一点。好，有一天再把它执行出来也说不定。那所以回去的话，我就稍微挑了一下几首歌是我比较熟悉跟喜欢的，像我有找像梁静茹的啊，然后林宥嘉的啊，或者是卢广仲、周杰伦这类型啊，跟我年纪比较相符一点的，就是太大家都蛮年轻的，因为就是太年轻或者是什么。比较红的一些抖音歌的话，我着实的不熟，都是通常是走在路上突然听到，然后可是也不会特别去找，所以我还是以我自己以前过往比较熟悉的歌曲啦。然后最终的话，我们是有挑出四首，有什么 Hia， 然后成全、暖暖跟宁夏，对对对，然后也有稍微入侵了一下我室友的耳朵，就是他们觉得没有不好听，可是就是音准上面的话，不是每一个都到位，对。然后刚刚其实也有稍微先清唱给苹果听，对对对。那你觉得最后哪一首可能比较好一点？就我觉得宁夏蛮适合的、啊，宁夏比较适合，因为你前面那些都很惨烈，真的蛮惨烈的，所以听了一下之后，我觉得。宁夏好像比较好一点，应该这样讲，听熟跟唱熟不一样。你听，可能这首歌你已经听了大概，比如说听了三个月，然后跟听了三个月之后，你有没有认真把它唱出来？你如果听了三个月，但你没有唱过的话，那基本上这首歌你也不会完全的一次唱就全部唱到位。哦，对，因为听熟跟唱熟，因为唱的话，你可能要注意你的音准啊、拍子跟你的歌词啊什么的，对，所以要唱的时候注意很多，所以唱熟跟听熟是不一样。那有一些歌你可能的，因为目前我听起来你说的那几首歌都算是听熟，那有一些明显听得出来宁夏是听最熟的歌，其他的像提亚可能就提亚，我在猜可能听个两三个月，然后那个宁夏可能听个几年之类的。哦，暴露年龄，完蛋，有可能。可是这首歌真的是你喜欢的歌，很喜欢，对啦，是我喜欢的。好险，好险！我还是有抓到几首是我还可以 handle 得住的。然后宁夏花目前是挑出来比较有机会，可以在短时间之内让我把，不要说全部的细节，把大部分的细节都可以修好一些。对吧？应该还可以，尽量，再给老师压力。尽量。反正我们今天就是，我先教，因为我们刚好在里面，然后就自己先让就是 Ruby 试了一下他的声音。然后我猜你跟我一样应该是刚睡醒啊，所以就是对，声音也是挺哑的，所以我们可以先来试一下，让你简单的开嗓，教你一个简单的开嗓。对，那这个东西可能要站起来。哦，好，那没问题，那没问题。我不知道你会不会含唇像这样。对，那你现在试着发出一个声音。对，好，那你现在试试看，这个其实是最简单的，借着你的唇部的震动，然后让你带到后面的嗓，让你最轻松最快速开嗓的方式。如果我们在比如说我们十分钟之后要上台，那你就会发现在后台所有歌手几乎都会这样，因为这个开嗓的方式是最有效的。对，然后借着，因为我们其实会转共鸣腔，应该是说，先跟你讲一下，其实唱歌分三种共鸣腔，胸腔、鼻腔还有头腔，这三种。然后你就把它想唱成低音，唱低音的时候用胸腔，唱中音的时候用鼻腔，唱高音的时候用头腔。所以等于说
等于说你在你把它做成游戏的比喻的话，就是你打那个传说对决，你一开始要先上三等才有三个技能。对对对，大概就是这样。你第一个 Q 在这边，然后 W 在这边，然后 E 在这边。哦，可以哦。你要开始真的开始唱歌的时候，你要先让这三个共鸣腔都先打开。嗯，所以我们会在开场的时候借由弹唇，然后把整个共鸣腔都 run 一次。哦，可以做到全开哦，有点类似像比如说你唱个低音。然后你唱低音的话是啊、假设我现在喉咙唱是啊、那你加胸腔是啊、听得出来吗？有一个 bass 的感觉。对对对对对。对，那开场的话，我们通常都是从低转到高，就会变成。但这个有点难，我们先从弹唇开始就好。我不录了，刚那个是什么东西？没有，这是厉害哦，这个是你熟悉孔明腔之后的一个开场吧。开场，对，哦、但你可以先从、okay. 等一下，你就是用弹唇的方式唱一下，你试试看这样。哦、等一下我想想看哦。好，我们先练弹唇就好了。嗯。我好像没办法那么稳定，是不是因为我气不够？没有，因为你一开始不习惯弹唇的感觉。哦，因为弹唇这个感觉会有点痒。哦，对，有一点，有点痒。一开始不习惯的话，你就是让自己嘴巴放松，嘴唇放松。对对对。但我觉得我气很不足哎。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好不习惯啊！你嘴巴放松，你试着就是手。按在嘴唇两边，像这样，像我这样，对，然后提醒自己嘴巴放松，你再试试看。对对对对对，有没有稳定很多？哦，有哎、欸，我觉得是压着好像比较能控制它。就是你的身体会不由自主的提醒自己，对让自己放松。对，有这种感觉。好，要试试看哦。我们先试一个音、好难哦，我们先试一个音。对，你先试试看两个，让两个可以同时进行，让弹唇跟音阶可以同时进行，先习惯这样就好。就刚那个音吗？对对对，或者随便一个音就可以。哇，这个好像可以。嘴巴松一下，嘴巴松一下。对，嘴巴放松。对，take 一下。好，感觉可以哦。你唱宁夏的副歌是宁静的夏天，然后你，好，我可以放着哈，可以，我可以先放着啊。邓浩，有，我成功了，就是这样。那我们等下用这一句，然后你再 run 个三四次。我们用这个方式来开场，对，好，就一样是，对，好像有一点感觉，对，有没有比较喉咙比较松？有，你的声音比较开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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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好，然后轻松的唱，用这种弹唇的方式去唱。好，因为你这样唱完，大概你的声音也差不多开了。哦，好。不用紧张，他也不用。他也不用唱好，他没有这个东西没有让、哦、唱好，他没有让你唱好，他只是让你就是声音比较开而已。好好，它是一个练习，你把它当成就是练习而已。好，姐，你的音我忘记声音了是不是？对，你的声音在哪里？我刚想说好像跟前面有点不太一样，但我不知道在哪里。你的声音唱出来，你音阶还是要出来。而且我刚有试图想要发出声音，可是好像又没有。我感觉到你有那个节奏，但是你的音阶没有出来。好，我们再试一次。好，再试一次。我突然忘记要怎么发出声音。哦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好。蛮好的哦，真的吗？蛮好的，蛮好的，好，我们先这样，我们先这样，好，放松完了。你用这个方式唱，
除了弹唇跟开嗓之外，那个也是让你练习你的共鸣腔，因为你那个方式弹唇的话，你要用喉咙唱歌其实是有点困难的。哦，对对对，这倒是，就是跟你平常唱歌的习惯不一样。所以刚刚那个是你让自己去习惯你的鼻腔，那个就是鼻腔。哦，那个你刚刚的那个就是鼻腔。OK， 我开启了一个新技能。你的下，甚至有感觉到这边会有点震动。哦，对啊，这边又有点麻麻的。对对对对对，这就是鼻腔共鸣。这是就是最多人用的一个，就是你看亚洲歌手最多人用的一个共鸣方式。对，那就是我们先用这个方式让你开嗓，因为你嗓子应该也开得差不多了。哎，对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来讲就是发声的位置。你有没有听过什么叫有一些很多歌手啊、老师啊都讲说什么你的丹田要出力啊？哦，有丹田。就是听过，都说要丹田发声，不要用喉咙唱歌嘛。对，那等一下教你的就是丹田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对你就是比如说你平常在主持、你在播报的时候都很有帮助，也可以用到。我有时候抓得到腹部发声，就丹田发声，然后有时候抓不到就用喉咙。就是我这是不稳定性，对 对，但我从来不知道我到底有没有唱歌用到丹田。听起来是没有。好吧，没有。我教你一个最简单的方式。最简单意识到你现在有没有使用丹田。好，首先你可以像我一样手叉腰，然后拇指叉在腰上，对对对对对，像这样，在腰际上面然后呢，你要压下去，你轻轻压，轻轻压就好，不用压太大力，才把自己压爆了，再去压穿，轻轻压就好，轻轻压。然后呢，然后你咳嗽一下，咳一下。哦、oh, ，有没有有一个出力感？对，当你把手压在这边的时候，你咳嗽的时候会有一个力道。哦、oh, ，有，肚子顶，把你的手指顶出来對。对，那个力道其实就是丹田。你现在试试看能不能尽量让自己能不能控制这个肌肉，你试试看。有，就是你现在试试看把它顶出来。哦、oh, ，有，我有抓到那一条。对对对，你试试看能不能把它长时间的顶出来。对对对对，像这样。等一下呢，在你唱歌之前，你要先把这个力道顶出来。对，顶出来之后拉稳了之后再开始唱歌。好，对，我们现在试试看。好，宁静的夏天，天空中繁星点点，心里头有些思念，思念着你的脸。OK， 好，我们先撇开音准这边，先不要，因为这个你们可以试试看，这个你在用这个丹田力道的时候，其实一开始初学者是很难顾到音准的，你还没有习惯这件事情是很难顾到音准。对嘛？我们先就是调声音的亮度。好，那刚才啊，你的改变的，刚才你的点，因为我有摸它那个这边，它的这边肚子这边，其实一开始所有的初学者都会有像你一样的，因为这边的力道不太习惯，所以你会有一慢慢慢慢缩回去了。对，你刚刚有没有感觉你的手指原本被顶出来力道越来越缩？我也在想说，不行，我要把它顶出来，可是又快要不能呼吸了。对，所以一开它就是变成你一开始要吸饱气，然后把它顶出来 hold 住，之后再唱。好，就是我把举一个例子，假设你先摸我这边，然后我先就是不要使太多力，然后我试着唱歌，然后不要使力，我尽量，因为我已经习惯了，我试试看。缘分让我们相遇了是意外，然后我试着丹田顶出来。缘分让我们相遇了是意外，就是它有一个听起来有一个明显亮度的差异。对对对对对，你的好像也比较能更往上。对，它是可以啊，但是这个又牵扯到其他共鸣效果。你把它当成这是一个声音的启动机，你有没有启动的话，就它会影响到你的声音丢出来的厚度，亮度。那我们今天的回答作业呢，就有两项。第一项呢，就是刚才这个丹田这个，就是你每次回去尽量每天都去学练习这个东西。然后第二项回答作业呢，就是因为呢它的音准需要练一下， hey. 需要好好练一下。所以今天回去呢，就是你先设立自己每天一定要唱这首歌，那几次你自己定。假设你自己每天定三次，我假设最少三次，因为一首歌大概三分钟，这样三次其实也十分钟，很快，很快。假设三次，那你每一次都把它录下来。第一次的时候，我希望你跟着原唱一起唱。
好，然后你跟着原唱一起唱的时候，你先用手机录下来，嗯，先就是你自然的唱，然后尽量用丹田。hold 住，哦、好, 好好，然后去唱它。那你自己听哪一个东西，哪一个音跟，或是哪一句话跟原唱，你们是明显不一样的。当你的 key 跟那个梁静茹唱的东西是不一样的时候，你就把那个字圈起来。OK， 对，你先让自己就是记录一下你第一次唱歌哪边跟原唱不一样，然后要往哪边，你要提醒自己哪边往上走，往下走这样子。嗯、然后第二次的时候，你再跟着唱。然后再练习一下，好，练习一下就是看着那张纸，然后再练习一下唱。第二次唱完之后，你再听听看自己有没有比较好一点。好，对。然后最后一次呢，我希望你就是把这些东西，把原唱丢掉，你听着伴奏自己唱一次，自己唱一次，对，然后再把它录下来，然后听听看就是有没有前面有什么差异。好，可以可以，对，就这样。然后每天就是至少可能你就练个次数，至少大概三次吧，至少三次，好，就大概这两个回家作业。好的，那我们这一次的回家作业我已经接收到了。那我们也会有一些小片段是我在练习的过程，也希望大家可以帮我好好的仔细听听看，究竟有没有一些改变的地方，或者有没有我特别要注意，可是小细节我没有注意到，大家可以来好好帮助我一下。今天这集的话大概就到这边了，那下一集的话就希望我有点成长了。还没订阅的话记得要记得订阅哦，开启小铃铛才能接收到第一手的消息了。非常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集再见，大家拜拜，来啦，记得到图奇搜寻 RABY7721 瑞比列车长，也欢迎大家追随和订阅，订阅者可以进入 LINE 群组一起玩哟。